五角大楼赫然发现解放军改变原来的计划，两个迹象表明美国想打退堂鼓。大家好，我是肖云华，欢迎收看云华观点。五角大楼赫然发现解放军改变了原来的计划，美国人已经想打退堂鼓了。今天我们聊聊这件事情。从佩洛西访台引发台海危机，到后来的3天再加3天的封台军事演练，毫无疑问，美国人为了政治私利，制造出了台海危机，吹响了中国推动祖国统一进入倒计时的集结号。而时隔多日，五角大楼赫然发现解放军居然改变了他们的原先计划，而这一改变让美国人有些想打退堂鼓了。事情最开始无疑是在8月10号，我国东部战区发言人对外表示，东部战区完成了在台岛周边海空域进行的联合军事行动，圆满完成了各项作战任务。这番讲话很快被国际各大主流媒体转载和报道，显然一度让西方世界高度紧张的锁台军演，在3天之后又3天的演长中结束了。于是五角大楼赫然发现，解放军在讲完这些话之后，改变了原计划，他们又回来了。36架次的军机和10艘次的军舰投入到新一轮的巡航。作为美国的喉舌，美国记者在我国外交部的记者招待会上提问，你们不是说结束了吗？以后是不是还要继续呢？我国外交部发言人王文斌回答的就相当的巧妙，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，解放军在自己的领土上进行军事演习是正当的、合理合法的，多的你去问解放军吧。而东部战区还贴心的出了个公告，重要的是一句话：持续开展练兵备战，常态组织台海方向的战备警巡。显然美国人原本想要政治作秀，升级台岛局势的傲慢想法，让局势完全失去了控制，主动权呢交在了中国人手里。而随后五角大楼方面的表现就很有意思了，两个迹象表明他真的有点认怂了。最开始呢是美国国家安全委员会的发言人科比对外宣称，要向世界证明美国人还没有老，在台海还是有影响力的。于是里根号航母开始准备驶向台海。这个事情呢，相信很多人都已经知道了，但事情坏就坏在美国不想和美国政客玩政治游戏了，赢了占便宜的是政客，输了损失的却是美国大兵。然后外界就看到，在美国媒体的口里边，美国航母里根号在驶出日本军港之后全速航行直奔台海，但现实情况呢却是仿佛船舵被卡死了，一直在日本附近的海域转圈。有好事者甚至通过卫星图片进行对比，通过一计算和分析得出里根号航母的速度大约是17海里每小时。我们说都21世纪了，都核动力航母了，你这速度比二战时的还不如，糊弄谁呢？这种表现完全可以反映美军的真实心态。第二个迹象，美军事专家开始拿出一组数据对比分析，声称如果解放军要打败美军那地点肯定就是在台湾海峡，美国人如果插手，绝对会被打到破产。而这篇兵推分析很快被美国媒体转载报道。要知道，在美国舆论的那个大环境，你在社交媒体上为中国说几句话都会被封号，这种大胆的长他人的威风灭自己志气的文章，怎么可能会堂而皇之的登上各大媒体的版面呢？显然这里有人在打退堂鼓之前偷偷找人制造借口，不让自己显得难看。更有意思的是似乎觉察到这个把戏，作为一次台海危机的罪魁祸首，佩洛西突然装失忆了，开始甩锅给五角大楼，声称自己在去之前美军没有通知他，说明后果，美国人自己在编织一场闹剧，而中国人心里非常的明白，谁敢打台湾牌必将死路一条。
今天这个话题就聊到这里，欢迎大家留言交流，下次见。